有请高嘉瑜委员。谢谢主席，请金管会黄主委。好，有请黄主委。委员好。主委好。之前这个富邦金董做代理的问题有踩到产经分离的红线，那当时金管会有说会用高标准来检视。那这次的这个事件其实也凸显这个暂时代理其实它变相变成一个无条件的事后审查。那所以让大家质疑就是说，这个产经分离是不是在代理的时候就可以有空窗期？会不会变成一个法律的漏洞，或是我们金融监理上的漏洞？那金管会所谓的高标准检视，事后我们再来回想、来检讨，我们要如何来去针对这一次的事件，金管会会做出一个怎么样的一个处理？我要先谢谢委员对这件事情的关心跟指导。的确，如果它是短期，它只是一个代理，依照公司法208条就处理了。可是从这次事件，大家发觉大家还是很关心短期，大家还是很担心这些产经分离的问题，所以这一次的议题就凸显一个典范。就算是短期，这些业者也应该要遵循这样的一个规范去处理。我们会用这样的一个要求去。但是我们不能用一个道德劝说，就是说我们希望、我们期望，而是说金管会有没有一个具体的做法？就是说现在这种临时代理，我们是不是能够接受它产经合一？如果不行的话，我们是不是要求就是说非必要根本就不能同意？所以如果说一定要这个暂时代理非蔡明忠不可，非产经合一不可，那你必须要提出一个具体理由，在金管会审查之后才可以放行，而不是今天富邦想要家天下，富邦说了算，金管会你拿不出一个办法，只能事后来去监督，事后来审查，这个不是我们想要看到的。所以在这一次的事件，金管会也意识到这个问题，就是说富邦一向家天下，而且行事高调，社会观感都这么差，他还是坚持要这么做的状况，而现在的法令可以说是一个漏洞。这样一个高调而且挑衅的行为，是不是凸显说目前我们是无法可管？我非常谢谢委员的指导，我们将来会请银行从内控的方式去放进去，让将来短期的代理也要遵循这个规定。内控就是你所说的，就是金管会目前还是没有要提出我觉得报告委员监理有很多尺度的问题，不见得每件事情都要修法，那个太强了。如果业者能够自律去处理，达到目的，我觉得都可以接受。那用内控的方式去管理它，他自己办内控机制说，短期代理也要遵循这个产经分离的意旨的话，能够达到目的，我们还是可以接受的。对，问题是在这次的事件，你很难期待这些公司它能够做到怎么样的内控，因为在这次事件其实已经引起社会很大舆论的反弹。那我们可以做的，例如说我刚刚所说的，你非必要不能嘛，那你可以要求就是说，如果要代理指定这个代理人的时候，必须要先提出书面，然后金管会审核审查同意之后才可以等等，多了这道的程序，其实在某种程度上可以避免公司用这样一个私相授受甚至违反相关规定的方式有一个脱法行为。我希望金管会能够去检讨这个部分，为什么金管会不愿意做，而要从内控来做呢？报委员，短期之间很难仓促之间去审核，但是如果内控大家直接就知道这是我的文化之刑诉，就不要去做这件事情。其实最高的标准就是原则上不能产经合一嘛，例外才可以。对，那例外是怎么样的例外？你可以提出来。如果真的是真的是有必要的话，我觉得应该都是循这个方向去做。所以富邦不是没有其他董事可以去代理今天董事长，而且今天董事长也没有要做什么重大的准拨，所以明明就有陈胜德，明明就有其他人，但是他非要找蔡明忠，这不就是挑衅金管会？不就是挑战产经分离的权威吗？那我觉得这样子做，然后金管会还无视这样子的一个完全无视公司治理法遵的状况，我觉得金管会应该要拿出一个具体的标准，也就是说你说的高标准到底是什么是高标准？我到现在没有看到你的标准在哪里啊？怎样叫高标准？委员，我们这次的事情对大家都是一个学习的。好，我希望金管会能够从这次事件事后的检讨，能够建立相关的一些法令或者是依据来去做审查，其实更能够去防止类似这样子一个私相授受家天下的行为。那另外呢，最近有一个新闻就是星光人寿号称它列地锁定台中而且还改走腾笼换鸟路线，但是呢，大拉拉的指出说，这个策略是星光金的创办人吴东进的妙点子。请问一下，主委，你对于吴东进还能隔空去指导新寿去做一些猎地的计划、公司的策略，这个有没有违反当初金管会要求他停止这个金控的董事长这个职务这样子的一个要求？
这个新闻我们要查证，但当初的确我们认为他不要再涉入金控的业务了，是，但他是不是那如果他今天有涉入的话，金管会可以怎么处理呢？他这个是点子，点子是看他什么场合提出来的。点子是他写点子，但实际上是点子还是下指导棋，还是他就是背后的引武者太上皇？因为过去吴东进就是用逃避这个监督的方式，设立一个资产负债管理委员会来主导投资嘛，规避董事会，破坏公司治理。而大家也知道，星光人寿背后的引武者，真正下指导棋的人还是吴东进啊。现在新闻也大啦啦的写出来，就是吴东进，还把这个归功在吴东进的身上，完全无视于金管会对这个星光人寿的惩罚嘛。那这样一而再再而三，又是一个挑衅，又是一个挑战我们金管会的权威。我不知道从富邦人寿到星光人寿，一而再再而三，对于公司治理，对于金管会的要求跟原则完全无视的状况之下，是不是凸显金管会面对这些寿险公司，面对这些财团金控，完全就是放任不管，所以他们才会如此嚣张。从富邦人寿到星光人寿，每个都不把金管会当一回事，我看了觉得非常难过。然后你在这里还说我要去了解他的点子是什么，然后上一个富邦说啊，我们会请他重视内控，到底金管会有没有在管啊？这个新闻它的真实性我们去了解，但是委员您对我们的指导，我们会照您的方向去处理。我不希望说我们一而再再而三的看到这些寿险公司一再的把这个法令或者是把公司治理或者是把金管会视为无物，我们要拿出我们的权威，好好的去这个做这个相关的要求，好不好？是，谢谢委员指导。那刚刚上次我们讲到虚拟通货的部分啊，因为虚拟通货的部分，其实主委您上次一再强调说要从银行的金流来监控，用一个中心化的系统去包围去中心化系统，也就是虚拟通货的平台。但是问题是，很多的这个虚拟通货的平台，它不是透过银行，也就是说，它可能是 C2C 的方式去入金、去交易。所以在这个时候，请问一下金管会如何去有效的防治洗钱，去保证它的这个虚拟通货平台对象你都能够了解？你要如何去做到？如果它不透过银行端的话？我们现在我觉得第一个要谢谢委员上次提醒这个问题。第一个就是要确认到底这些没有来登记的业者是不是还存在在社会里面，我们怎么找出来，让他去遵循我们的洗钱防治的规定。因为11月底前，你们就要求这些业者要继续依照我们的法遵来办理。但是我们现在也知道说，这些虚拟通货的这些有时候被视为是商品，也就是说，它经过这个金融系统之后，会有物金流不一致的状况，甚至在交易的时候审查上会有难度哦。所以，如果在这个情况之下的话，它很容易透过金流、物流的交易，然后去产生这个不对等的情况，甚至洗钱的状况。也就是说，现在这种虚拟通货平台最常见的交易形态，也就是币币交易，也就是透过虚拟资产跟虚拟资产之间来做交易，而这样子的样态是不透过银行，而是现在洗钱的温床，也就是我们要特别关注的部分。但在这个部分，金管会现在还拿不出办法来，也就是说，当这个洗钱防治的主要工作落在金管会身上，你对这一块主要在做洗钱的虚拟货币的币币交易，你是完全不管的。那你到底如何去监管？报委员，洗钱防治是以他要经过法币做交易。如果它是物交换，这个本来也不是金管会的。所以你不能说你现说我只管法币交易的部分啊。人家现在虚拟通货平台主要就是做币币交易，主要是虚拟资产的交易。然后这块主要的洗钱的管道你不管，你只管你管得到的部分，那这样就没有再管的意思啊。你知道现在虚拟资产的犯罪态样以哪一种为主吗？请委员指导。吸金诈欺，那你知道刑事局统计，从2020年1月到2021年9月，也就是到现在为止，整个虚拟资产投资诈骗案的金额高达多少吗？在台湾，请委员指导。你知道吗？高达28亿6千多万。也就是说，其实，在台湾这是一个已经非常严重的事件，5281件，在过去2年内，高达28亿的虚拟资产的投资诈骗案发生在台湾，但是我们现在的金管会对这件事情却是无动于衷。所以我再问你一次如果防治洗钱金融行动工作组织，它要求我们就这个部分来做评估风险的话，在月底前，他必须要把法遵声明要交出来。请问一下，我们现在金管会的风险评估是哪一个局处负责？牵涉到银行的是银行局负责。是银行局负责吗？那银行局已经把这个风险评估做出来了吗？
FATF 部分我们要了解国内洗房办对这个事情的，因为你11月底前就要求人家要交出法遵了啊，那你11月底已经要到了，你到现在还没有把你的风险评估做出来，那他交出来要干嘛？你的风险评估到底做出来没？报委员，其实国家风险包括产业风险本来一直都在做，在当年2018评鉴的时候就有在做，今年还有在更新的，都有在做。那所以你现在更新的风险评估已经出来了，对不对？配合洗房办的这个做法，就金融业的风险评估都有在做。虚拟通货的这一块的风险评估，目前在银行局的评估里面如何？你们是依据什么来评估？虚拟资产的评估，例如说洗钱评估，我们会做弱点剖析表啊，会做这个威胁表。那你们的平等跟这个剖析的状况目前是怎么样？怎么看待我们现在的虚拟这个通货平台的交易？银行局的评估如何？说明一下。可以跟我们说明一下吗？报告委员，其实对虚拟货币的风险评估，我们在去年其实就已经做过了。那你们评估出来结果是怎么样？是低、中高还是非常高？是属于中高风险。中高风险，你们认为洗钱的威胁是属于中高风险？对，我们是属。那洗房办的评估是什么？我们是把这个评估报告交给洗房办，因为它是中整我们的国家风险评估。那你们了解洗房办的评估是如何吗？是中高高还是非常高？他现在还在进行当中。好，那如果是中高风险的话，那代表这个风险程度是蛮高的吧？那如果以这样的状况来讲，目前我们的这个监管的密度跟监管的态样，其实完全没有办法去涵盖现在虚拟通货交易平台的问题。这部分其实就是我们一直要问的，就是说，那金管会到底要不要负起这个责任？因为如果以过去来讲的话，这么多28亿的这个投资诈骗的状况，到现在为止，金管会还不去处理的话，其实就是一个怠惰嘛。这个是资产，不是金融商品。但是如果透过金融体系有牵涉到法币的部分，它就是透过金融的这个虚拟通货的交易平台去做投资诈骗，而我们认为这一块现在是金管会要负起责任啊。那如果金管会不管，那请问现在到底谁要管？我们一直在问。我们对于涉及法币部分、金融体系部分，是我们在做主管机关是。那虚拟资产跟虚拟资产之间呢，就是我所说的币交易的部分。它没有透过法币，这也不洗钱防治通常是透过正式的金融体系才叫洗钱。如果不透过正式的金融体系，现在的洗钱就是有新的态样，它就是不透过金融体系的洗钱方式，而现在就是要国家拿出办法来啊，然后就没有人要管啊。那我们到底有没有真的要去做防治洗钱的决心呢？我们是有的，是委员。但是我们没有看到啊。好了，就这个部分，我觉得金管会必须跟各部会还是要去研究，就是说，因为现在的虚拟通货平台主要的诈骗就在币交易，而不是你所说的法币、入金等等这些。那这些完全就是一个空窗，而且这个是洗钱现在主要的一个样态。但这个部分我们现在无法可管，变成一个法律上的漏洞，这个可能是主要的问题。好不好？哈，谢谢主委，谢谢主席，谢谢高嘉瑜委员，谢谢黄主委哈。那个 Casino 的筹码算不算洗钱？这个值得探。